你好，我是金公公。现在介绍的房子是房子不大的，可是房子很温暖、很温馨的房子，衣柜呀、书桌呀，什么都会有的。微波炉也有，价格很便宜，还有水池、还有雪柜都有的。卫生间里面也有小窗口，挺干净的卫生间，价格挺便宜的房子。我是金公公，你快点过来，格式也很好的。